以啊，等一下。到他们班，对了。啊，铁路不是那边？你知道这里是哪里？你知道吗？可以往那上面走呢，哈。右边下车。
种本来就很慢啊。啊，太快了，你而且太迟。对啊，这个很好玩的。因为反正这还刺激。为什么我一直乱？为什么我一直乱飞？为什么？宝宝，你知道为什么我会飞啊？哎呀！宝宝，你太胖了啦！为什么我一直飞啊？你这样有点夸张哦。